本12年沒人借過的推理小說，剛被我從沉睡書專架抽出來，書頁間就掉下一張發黃的紙條。我原本只是替校刊找題材，現在卻停在原地，盯着那幾行字。紙條寫得很直接，今晚8點以前找到時間的裂縫的借閱者，帶他去就閱覽室，還特別提醒別讓對方先說出第7碼。沒有署名，也沒有任何解釋。第一個念頭是惡作劇。我沒有照着紙條滿圖書館找人，而是把書合上，連同紙條一起拿到櫃檯。能不能只幫我確認另一本書現在有沒有人借？館員敲了幾下鍵盤，螢幕上的館藏頁面跳出來。他看了一眼時間，又看向我，時間的裂縫。6分鐘前剛借走。6分鐘。這個數字讓原本很像12年前玩笑的東西，突然和今天接上了。我把紙條往自己這邊拉近一點，問借閱者是誰？對方沒有直接把資料交給我，只確認那名借閱者叫陳彥洲，而且人應該還在館內。我請他幫忙傳個館內訊息，說我只想確認他借的書裡是不是也加了東西。校刊原本要做什麼，我已經暫時顧不上了。如果另一邊什麼都沒有，這件事到此為止。可如果陳彥洲手上的書也藏着一張紙條，就代表有人在12年前留下了一個今天才重新成立的問題。我把那張發黃紙條收進書裡，朝研究生閱覽區走。現在最需要確認的只有一件事，陳彥洲拿到的到底只是一本普通舊書，還是另一半線索？陳彥洲把時間的裂縫放到桌上時，我還沒開口，他先從書頁裡抽出一張折得很整齊的舊紙條。你是因為這個來找我？他的那張同樣提到第7碼，卻和我的內容不同。我把2張紙並排壓在桌面，折痕、紙色、筆跡格式幾乎一致。最重要的是，兩邊的句子正好能補成完整指示。先別假設這是真的，我翻到書袋位置，2本書都蓋着今天的新整理章，可紙條邊緣已經泛黃。折痕也不像剛塞進去的，至少從眼前看，它們比今天早得多。陳彥洲低聲說，如果是人今天放的，他得先知道我們2個會拿哪一本。這句話沒有解決問題，反而讓問題更明顯。我把活動名稱拍給秦書瑤，他那邊很快翻出一張12年前的校刊資料截圖，標題正是雙人閱讀迷局，底下只剩簡短預告，還註記活動後來取消。我把手機轉給陳彥洲，至少可以確定，他不是我們今天臨時想象出來的。他看完沒有急着下結論，只問我紙條指定的就閱覽室現在還能不能進。周老師給的答案比我們預期更急。就閱覽室今晚9點半後就要封閉，明天開始整修搬空。錯過今晚，裡面的老物件還會不會留在原位？誰都不能保證。我看了眼時間，對陳彥洲說，可以一起查，但有一個條件。你知道的事就說清楚，我也一樣。不要讓對方靠猜。他點頭，把自己的那本書抱起來。2個剛認識不到半小時的人，就這樣帶着2張12年前留下的紙條，朝一間快要關閉的舊閱覽室走去。舊閱覽室裡已經有一半書架被清空。我照紙條背面的櫃號找到靠牆抽屜，拉開後，裡面沒有信，只有4張舊借閱卡和一枚刻着2月5日到3月1日的黃銅片。陳彥洲先拿着黃銅片去對書架號，我跟着他找了一圈，對應位置只剩空架。幾分鐘就這樣被吃掉，而關館時間還在往前走。可能不是位置，我把4張借閱卡重新攤回桌上，每張背面都有不完整的字，像一句被拆開的話。2、5、3、1。我照那個順序重新排卡片，原本斷掉的字句慢慢接起來，先找聲音，再看時間。陳彥洲站到我旁邊，手指停在卡片右下角，這幾張都有同一個記號，那是一個很淡的波形圖樣。
幾乎被紙張老化的顏色吃掉。他用手機查校史資料，很快翻到12年前校園廣播站的舊標誌，圖樣和卡角一樣。第一次錯把數字當書架坐標後，我們總算拿到真正能往下走的方向。我把借閱卡收好，又順手把那枚黃銅片一起帶上。他剛才已經幫我們排出順序，我沒有多想，只是不想把任何原始線索留在快被清空的房間裡。離開閱覽室前，我回頭看了一眼空掉的書架。12年前的人要我們先找聲音，而能留下來的聲音，只可能藏在當年的廣播資料裡。下一站很清楚了。比起猜第七碼，我更想先聽聽設計這場謎局的人到底留下了什麼。陳彥洲用校史資料整理的權限調出公開音訊檔案。我們在一排年份資料裡翻到雙人閱讀謎局測試，檔案時間正好是12年前。錄音裡先是一陣雜音，接着出現2個人的聲音。梁唐有些急，如果對方根本不來呢？陳玉停了一下，指回他，那這個遊戲就沒有答案。那不像普通社團測試。2個人說的明明是遊戲，我卻越聽越覺得，他們真正等的不是玩家，而是彼此的一個決定。就在錄音快進入關鍵處時，音軌突然空掉。最後20秒沒有聲音，只在缺口前留下半句清楚的提示，鐘聲比照片慢3秒。我把那句話記下來，正準備查校園鐘樓，卻發現陳彥洲找這些檔案熟得過頭。他幾乎不用問路，就知道哪個目錄能進，哪個欄位要搜。你以前看過這個企劃？我轉過頭。陳彥洲沉默了半秒，才承認自己整理校史目錄時見過雙人閱讀謎局這個名稱。我手裡的筆停住了。我們剛才約好，知道的事就說清楚。這不算你知道的事。鐘聲、照片、缺掉的20秒全都還沒解，可我的注意力已經被另一個問題拉走。陳彥洲到底只是少說了一件背景，還是從一開始就比我知道的多？我沒有再碰那段錄音，直接把問題攤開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這2本書會把人帶到一起？你借時間的裂縫是不是故意的？陳彥洲沒有立刻反問我憑什麼懷疑，他只說自己確實看過企劃名稱，但從沒見過紙條，也不知道書裡還留着實體線索。這還是你自己說的。我看着他，我不需要你保證，我需要能查的東西。他把手機和電腦轉到我面前，館藏檢索記錄、研究工作日誌、搜尋時間都列得很清楚。他今天原本在查另一批校史資料，直到系統把時間的裂縫推進檢索結果。那些記錄能解釋他為什麼借書，卻不能靠他自己證明2本書不是早就被人安排好。我把時間點記下來，沒有因為他把資料交出來就立刻恢復信任。陳彥洲只問了一句：你要怎麼查？我把2本書的整理章拍下來，找第三方記錄。上架時間是真的，就能把很多可能性排掉。這場爭執讓我們白白少了不少時間，可我沒有打算因為怕耽誤就跳過驗證。真要有人在背後控制這場謎局，我寧願現在停，也不想一路照着別人的安排走到底。我拿着他的檢索時間和2本書資料去找周老師，能不能繼續合作，不靠陳彥洲再多說一句，而靠館方原始記錄回答。周老師調出的整理記錄很乾脆，2本沉睡書都是今天下午才從舊館庫房搬出來，完成整理後一起放回專架，時間比我們借書只早了一小段。我又把陳彥洲的檢索時間對上去，系統推薦、搜尋、借閱，全都落在書本重新上架之後。他沒有提前控制書在哪裡，也沒有時間把2張老紙條安排進去。最讓人不舒服的那個猜想，終於被排除了。我盯着記錄幾秒，還是轉回去找陳彥洲。誤判是我做的，不能因為不好意思就當沒發生。
剛才那件事，我判斷得太快，我把核對結果推給他，但你前面沒說你看過企劃名稱，也確實讓我不舒服。我很討厭別人替我安排選擇。陳彥洲看完資料，沒有笑我多疑，也沒有拿一句我早就說了賭回來。他只點頭，知道。以後我先說。那句話很短，卻比任何保證都好用。至少現在，我們第一次不是因為同一張紙條被綁在一起，而是各自知道對方的界限後，還願意繼續查。我把筆記翻回，鐘聲比照片慢3秒，那一頁浪費掉的時間已經拿不回來。先去鐘樓。誤會沒有讓謎局變簡單，但他把我們之間最危險的資訊差先清掉了。剩下的問題，終於又回到12年前那句沒解完的提示上。舊鐘樓旁的照片牆還亮着燈。我們趕到時，離整點只剩幾分鐘，索性一張張對照牆上的老照片，等鐘聲自己給答案。整點一到，鐘聲從樓上落下來。我沒有去算聲音延遲，而是盯住照片裡那些被拍進去的鐘面。既然提示說照片慢3秒，差異很可能就在影像裡。第3排有一張照片不對，照片上的鐘面比當年標記的報時點慢了3秒。那不是拍糊，也不是現在鐘樓的誤差，而是有人故意選了這一張。我把照片框拆開檢查背板，角落裡拍到一排舊郵箱，背板後還夾着半張老校園圖。2個線索都指向同一片早已改建的區域。陳彥洲立刻查舊校史地圖。那排郵箱原本屬於早年的校園郵務室，建物拆掉後沒有丟棄，而是整批移到現在藝術樓地下儲藏區。我把半張地圖放回桌面，忽然覺得缺掉的一半，這件事很刻意。這套謎局從2本書、2張紙條開始，連地圖都只給一半，像是在一遍遍提醒參與者，一個人不夠。陳彥洲也看向那半張圖，沒搶着替我下結論。前面那場爭執過後，我們反而更清楚什麼該說，什麼只是猜測。藝術樓也有關閉時間，等鐘聲、查照片、翻地圖已經耗掉不少分鐘。我收起半張圖，催他往地下儲藏區走。現在我們至少知道要找的是一排舊郵箱，可真正的終點是哪一格？第7碼又到底是什麼？仍然沒有答案。我們往藝術樓走時，秦書瑤傳來新資料。12年前一篇校刊短訪裡，梁唐和陳玉曾經共同申請外地研究計劃，可畢業前卻突然各走各的。我把那篇短訪和錄音放在一起看。如果對方不來，遊戲就沒有答案。這句話忽然不再像關卡規則，更像他們當時真正卡住的事情。半張地圖也一樣，缺掉的未必是另一張紙，而可能是另一個人的回答。從頭到尾，所有線索都在要求2個人一起完成。陳彥洲問：“所以第7碼不是密碼？”我搖頭，至少現在沒有證據說它是數字，反而更像一道要2個人各自回答的題。我們沒有往告白上硬猜。梁唐和陳玉當年面對的是去留、合作和彼此選擇，真正重要的是他們到底有沒有把話說清楚。藝術樓地下比上面安靜得多，一整排舊郵箱靠牆放着，表面都有歲月留下的磨痕。我拿出照片放大角落編號，再對上活動年份。12號。箱門上還留着和借閱卡一樣的淡色波形標記。到這一步，我們終於站到一個不像猜測的終點前。我伸手碰了碰箱門，下一秒，金屬鎖把它牢牢擋住。找到終點是一回事，能不能在閉館前打開，又成了另一回事。12號郵箱確實鎖着。陳彥洲先查管理資訊，又去確認舊物登記，最後只能給我一個不太好的答案：這批郵箱的鑰匙早就沒有可用記錄。牆上的時間提醒我們，只剩不到20分鐘。找管理員，重新申請，等人調資料，
都趕不上今晚關門。不能翹，我先把這條路劃掉。他再舊也是校產，而且我們一路找到這裡，不是為了最後用破壞的方式拿答案。陳彥洲靠着櫃子想了幾秒，那我們漏了什麼？這次我沒有再往新的地方找，所有能到手的線索其實都在我們身上。2張紙條，4張借閱卡，半張地圖，還有最早從閱覽室拿到的黃銅片。我把它們一件件排開，重新看每一樣東西已經做過什麼。紙條帶我們找到彼此，借閱卡帶出廣播站，地圖帶到這裡。只有黃銅片，我們一直把它當成一個排序提示。可一件被保存12年的實體金屬物，真的只為了寫4個數字嗎？我把黃銅片拿起來，燈光擦過它的邊緣。那裡不是普通氧化，而是一圈反覆摩擦留下的細痕。時間已經不允許我們再繞路。我把它拿到12號郵箱前，第一次開始懷疑，最早拿到的東西，也許從來沒有只完成一個用途。黃銅片邊緣的磨痕很集中，形狀也不像裝飾。我把它貼近鎖孔比了一下，厚度居然差不多。陳彥洲沒有催我，他只是把手機燈移過來，讓鎖孔更清楚。我對準方向，慢慢把黃銅片推進去，完全吻合。我試着轉動，卡了半下，金屬裡忽然傳出很輕的一聲克。12年沒被打開的12號郵箱，箱門往外鬆了一小段。陳彥洲看了我一眼，原來2月5日到3月1日不是他唯一的用途。我沒有回答，手已經把箱門往外拉開。裡面沒有獎品，也沒有什麼誇張的秘密，只有2封保存多年的信，2張選擇卡，還有1張單獨折起來，正面寫着第7碼的紙。一路把我們逼到這裡的那個詞，終於就在手邊。可比起立刻翻第7碼，我更在意那2封從12年前一直沒寄出去的信。外面的鎖已經解開，真正的答案卻才剛開始。梁唐和陳玉當年到底沒有說什麼，現在只要把信打開，就會知道。第一封是梁唐留下的，他寫的沒有我們想象中戲劇化，只說自己一直在等陳玉先問一句，願不願意一起去外地。他沒有拒絕，他只是一直等。第2封更讓人沉默。陳玉以為梁唐想留下，所以不願替他做決定。他把退讓當成尊重，卻也因此什麼都沒問。2個人不是沒有答案，只是都把答案放在對方心裡猜。12年前的分開，沒有背叛，也沒有什麼大陰謀，只有2個誰都沒有先開口的人。我這才翻開那張標着第7碼的紙，上面沒有密碼，沒有數字，只寫着一句規則，請各自選1張，繼續猜，或把話說清楚。2張選擇卡就放在我們中間。一路追過來的第7碼，原來從來不是要算出什麼，而是逼走到最後的2個人做一個不能替彼此完成的選擇。陳彥洲沒有伸手，他把卡片往我面前推了一點，你先決定。那個動作讓我想起自己剛才為什麼會懷疑他。我最怕的不是答案不好，而是別人先替我決定答案。可現在，選擇完完整整放在我面前。我沒有再分析，把話說清楚，拿到自己這邊。紙片很輕，落到桌面時卻像把12年前一直沒做完的最後一步補上了。陳彥洲看了我幾秒，也拿走同一張。沒有掌聲，沒有誰宣布我們答對。可我知道，這場謎局已經沒有下一關。梁唐和陳玉當年停在猜測裡，而我不想照着他們的遺憾再走一次。第7碼真正要求的答案，我已經親手選了。離開藝術樓時，夜裡的校園比剛才安靜很多。沒有紙條在指路，也沒有下一個地點要趕。陳彥洲反而第一次停下來，很直接地問我，還願意再見一次嗎？他補了一句，不是為了查資料，也沒有下一張線索。
就喝杯咖啡，這一次我不需要猜他的意思。可以，我答得也很直接，走了2步又回頭提醒他，但下次有話就說，別讓我猜。陳彥洲笑了一下，只回好。那句話比今晚所有密碼都簡單，卻讓我忽然明白，謎局真正留下來的不是答案，而是一種不要把重要事情永遠丟給對方猜的提醒。隔天，周老師把最後一塊拼圖補上。2本沉睡書確實只是因為舊館搬遷整理，才在同一天下午重新上架。我和陳彥洲相隔6分鐘借到它們，沒有幕後安排，只是一場剛好被重新啟動的巧合。我把借閱卡、錄音資料和2封信交回圖書館。私人信件不全文公開，只保留這場12年前校園活動的背景與完成經過。周老師也準備把它整理成一個小型校史展。最後，我和陳彥洲各拿着一本舊書，把新的紙條放進書袋。上面沒有要求下一個人去哪裡，也沒有故作神秘，只留下一句：有些答案不該一直留在猜測裡。書重新回到架上時，我沒有再想它下一次會被誰借走。12年前沒完成的那一關，已經有人替他走完了。至於我和陳彥洲，真正的下一次見面不需要任何線索。咖啡時間已經約好，而我很確定，這一次我不是被誰安排着往前走。